你没有听到猫大人在打呼吗？有哦，有听到哦，不愧是我们液体收音比较强。海域の攻略が可能です。艦隊祈祷、いい感じ。来，把我们声音关掉。お疲れ様。有哦，打呼之猫。它打呼都是这样子，跟它在毛叫的时候一样，感觉都跟其他猫不太一样。头在哪里哦？这边。它这样头朝这边。剪 YT 哦，好啊。可是它不打呼了，我也差不多该睡了。不是啊，它挡在这边，我等下怎么上去睡啊？它卡在我床的中间，应该说上去的中间。好啦，真是，为什么一只一可以打那么久？哎、动嘞！哎，今天先到这边吧。礼拜这样要不要？我看这个，我本来想说9点半开就好了，慢慢来。可是我觉得不太行，我觉得该9点开了。好了，他知道我要睡了，现在，可是他一定只是换位置。你看，刚才睡到手麻，换边。干嘛？动呢？而且他其实会碎念，可是现在在睡觉，他不会。